其实很多人都觉得中文是世界上最难的语言，但我觉得吧，中文它并不是最难的。但有些人说，哎，也对啊，好像阿拉伯语更难的样子，俄语也挺难的吧？好像他们并列成世界上最难的几个语言之一啊。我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就是相对而言，乍眼看来啊，中文确实挺难的，一大堆的这个中文汉字，大家见所未见，对不对？而且很多人这个母语大多数都是字母型的，突然之间看了这个，满眼这个冒金星，怎么回事？有这些东西，太扯了吧，对不对？这个语言感觉就是来自东方的一个神秘力量，对不对？但是啊，我们细细的看来，所有的汉字它其实组合是有规律的，它不过就是一些基本的这个笔画组成了而已啊。而且大家在克服了最初的难关之后，就会发现，中文它竟然几乎没有语法，这点是我觉得在语言学习里最让人感到开心的、痛快的，对不对？我们不管学习任何一门语言的时候，其实最让我们头疼的就是语法了，对不对？不管是各种这个性别呀，对，甚至一些桌子、椅子都有性别，这是让我特别想不通的那么一点啊。而且我觉得还有时态吧，过去时、将来时、未等等，它在不同的情况下都需要变化，对不对？而且我觉得，比如像日语和韩语等等，他们还有所谓的敬语，就是其实你会看有些 YouTube 上这个日文老师、韩文老师等等，他们说的这些话啊，他们在视频里说这些话，我知道他们其实是在比较正式的场合说的这种长篇大论。就是我虽然可以学习他们学到一些单词，但是我感觉我没法像他们一样说话，因为他们用了敬语这个时态，比较正式的说话方式。但假如我需要像日常这种说话方式怎么办呢？我没法呀，对不对？因为他们就是感觉好像在利用两种语言一样。但是中文你看到没有？我现在说话方式，我感觉就算长篇大论了，我用的也是口语化的语言，而且是没有任何变化的。口语和书面体是没有任何变化，只是说有些书面体的话，它可能相对词藻啊会比较多一点，文采会比较好一些。很多人就说你好像文采比较好呀，对，那是我本身自己的能力比较好，我对文字的感觉比较好，那不能怪我啊。但是对于中文而言，它其实是没有什么区别的，你看到的，你学到的，你就能用出来，你就能说出来。所以大家明白了吧？中文其实真的是挺简单的，而且之前吧，很多人比如说在学外语的时候，也特别喜欢看小说，对不对？就像我之前学法语的时候看了《哈利波特》，对不对？我确实积攒了不少的这个词汇，但是我发现这个《哈利波特》这个小说啊，让我其实受用不多。就是我真的想准备说话的时候，我发现这个口语体和书面体不只是差别很大啊，而且在书面体里头，它通常因为故事都是发生在过去嘛，它用的是一个过去的时态，所以过去的时态我记住之后，我在现实中我平常说话我根本用不上，你知道吗？这是让我很绝望的地方。比如你看的是中文版的小说的话，其实你会发现，诶，我好像当时在小说里学的这些词语，到现在我口头中完全可以用出来，特别特别方便，对不对？其实改变确实一个特别特别难的事情，好像看起来是轻而易举的吧，对不对？但是啊，要真正做到真正本质上的改变是特别特别难的事情，而且我觉得很多人都没有足够的勇气吧，其实也可以说没有足够的动力。而这个动力是什么呢？其实我觉得真正要改变，最大的动力就是痛苦，就是你假如不够痛苦，你就没有足够的动力去改变。这点其实可以以我老婆为例啊，她其实就是让我挺吃惊的，就是短短的1年之间呢，她就从一开始那个很怯懦的，甚至一些唯唯诺诺的，不敢表达自己想法这么一个人，她通过不断的反思，然后通过生活中这个和人这个交往交流，然后不断去调整自己的方式，还有通过不断学习，他现在已经变成一个很自信的一个人，可以勇敢的去表达自己的想法。以前我总说啊，就是因为他是在这个就是心理群里的这种去学习啊，去分享知识的。
一开始的时候，他总觉得好像别人都看不到自己，自己就像一个小透明一样。其实那个时候我就给他分析过问题，我就说你其实就是因为对自己不够自信，所以你没有散发出这种足够的自信让别人去相信你，你没有足够的这个信服力。而现在他其实已经有足够的自信，有足够的自信之后，他散发出这种自信的光彩，我可以这样说，让别人不自觉就相信他，而且同时他的这些心理学上的知识学习的挺扎实的，这其实我觉得就是一个正向的反馈吧。但是今天我说到改变，我不是在想聊我老婆，我想聊自己。就其实今天早上又吵了一架但后来其实和好了，就是我们俩复盘之后，我发现我突然之间意识到，就我是这样一个人，我从小到大这个生活习惯呢，让我形成这么一个策略吧，就是生存的策略。我是会去回避问题的这么一个人，我会比如说我容不得自己心里会特别不舒服，我就是要心里有一点点的不舒服，我一定要把它消除掉这么一个人。所以我不管是比如说把这个原因归咎到外界啊，其实更多情况是归咎到外界啊，其实我会不愿意去面对这个痛苦的这个状态啊。所以一直以来一有问题，我要么会妥协，要么会回避。这回避其实也是一定程度的妥协吧。然后之后呢，这个问题它其实本身并没有得到解决。所以其实像我和我老婆之间，就是暗流汹涌，底下是有一个很大的这个问题的。我这一直以来其实觉得我们俩沟通还挺好的，但我后来细细想一下，这沟通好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我老婆愿意和我说啊，她愿意和我分享很多事情。然后假如这个事情它不涉及我们两个的时候，其实我可以很理智的、很理性的给她分析。但假如这个问题涉及到我们俩，特别是涉及到我的时候，我其实就会本能上去逃避面对这个问题，我会觉得很难受。所以很多时候这个时候就我们两个特别容易爆发争吵。所以现在看来，就是我可能因为自己本身这个生存策略非常的强大啊，按道理一个人的这个生存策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它是你在成长的过程中啊慢慢生成的，对你自己最为安全的、最为有用这么一个策略。但是这个策略对于你周边的人是否同样也好呢？是否会造成一定的伤害呢？这个问题其实是大家应该好好思量一下，好好思考一番的。现在我觉得就是我这个生存策略其实对我们夫妻俩这个关系是有一定的影响的，这其实让我心里会不舒服，已经造成一定的心理的痛苦吧，我觉得。这些我觉得其实能让我慢慢觉得我应该去调整。虽然就是在我们家里头，我发现就是我老婆的调整速度是相当的快的，而且我们的关系其实也是她在主导吧，一步一步往前主导。不然的话，我发现我是一个一开始的时候像一个木头一样不怎么开窍的人呢。我虽然自我标榜还挺好的，自我认同感挺高的，觉得自己还可以吧，但是我觉得很多时候就会说话特别着急，突然之间蹦出一句话还是挺伤人的。这些东西我觉得我都需要不断去反思去改变，因为这些东西就是我人生成长中的面对的东西，成长的过程中呀感受到的东西，慢慢形成我的性格。而这些性格其实在一定程度上它并不是完全都是好的，它其实对我不管是家庭关系也罢，或者我的事业也罢，其实都会造成一定程度的阻碍。所以我现在要做的就是因为我已经感受到让我自己的不舒适的所在了，我应该进行调整，我需要好好的反思一下，然后去调整。其实不只是为了关系啊，当然关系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更多是为了自己的这个，因为其实都是为了让自己过得更舒服。但是为了让自己过得更舒服，你不能以牺牲他人的这个舒服为代价，对不对？你不能只是纯粹的考虑自己，
因为人就是处在关系中的，而且关系就整个人生当中最为重要的事情，不管是你和你的配偶，还是和你的子女以及你的父母，推而广之，你的朋友、你的同事，以及所有这个世界上的人吧，对不对？关系是重中之重。为了让自己更好的这个生活，为了让带给别人周边人更多正向的力量，对不对？我觉得人都应该好好的反思一下自己之前在回避的问题，你有没有在回避一些问题，而这些问题其实对你的人生已经造成了很大的困扰呢？这个时候不要害怕去面对你内心深处的这些东西，越是害怕面对，越是解决不了，然后它只是被掩盖了，被暂时的隐藏了，对，到后面它可能会来一个总爆发，那可不得了，那个烈度可是相当的可怕的。那天我其实突然想到一个事儿，就是我曾经特别喜欢看《红楼梦》啊，4大名著之一，对不对？也挺喜欢看《水浒传》的，但是我现在都不喜欢看了。我曾经也很喜欢看一些电影，喜欢听一些歌，我曾经也喜欢过一些别的姑娘，曾经很久远之前，但是他们在我心里已经不再占有分量了。我觉得人真的是无时无刻都在发生变化的，你曾经很喜欢过的东西，它可能在一个瞬间突然之间对你就不再有意义，你重新会喜欢上另外一个东西。我现在并不是鼓励大家比如说喜新厌旧，而是在说人生它可能就是这样一个过程。很多人都会把人生比作一场旅程，对不对？其实我觉得人生可能我会这样想象，在我们才出生的时候，它就是一个特别完整的这么一个圆吧。但是圆里头我们又往前走，不断每一天过去的时候会吸收一些能量啊。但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们已经是一个圆了，但慢慢的我们会丢弃这个圆上面一些东西，我们会不断去丢弃，我们会吸收，但同时我们会丢弃的可能比吸收的更多。到最后的时候，等我们死了的时候，估计这个圆已经残破不堪了，它不能称为一个圆了，它可能只是一堆就是片段化的一些线条而已。我觉得人生真的可能就是这样吧，就是不断的舍弃的过程，舍弃在追寻另外一些东西，再舍弃，所以舍弃是主旋律吧。我的脑子里其实成天会有一些这样乱七八糟的想法你不能把它叫做哲理，只是这突然之间跳出一个想法，我想把这些想法抓住，然后化作我的口头的语言，和大家进行闲聊吧，和大家分享一下我这样一个人，这样一个奇奇怪怪的人，我脑子里一天到晚在想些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